大家好，欢迎阅读今天的中国简报。今天的新闻有：拜登总统将宣布与澳大利亚和英国达成一项具有里程碑意义的核动力潜艇协议，以对抗中国的军事发展。习近平敦促中国推进科技自强和台湾统一。中国新任总理李强寻求提振商业信心并支撑经济增长。华尔街日报分析，习近平为中国的改革时代画上了句号。随着北京对金融监管的修订，中国的债务问题迫在眉睫。习近平发誓要把中国军队打造成钢铁长城，因为与西方的紧张关系正在加剧。马来西亚华裔女演员杨紫琼创造历史，成为第一位获得奥斯卡最佳女演员奖的亚裔女性。变得谨慎，习近平正在想如何使用权力。当中国将今年的 GDP 定为 5%， 军费增长定为 7.2%， 机构改革只是微调，国务院部委人员保持原状，便是必然的结果。这显示出习近平成为政治霸主，权力不具有被挑战之后，变得特别谨慎。这种谨慎是有必要性的。经过3年疫情严控以及对大型民企、官僚精英粗暴打击之后，中国社会经济充满着疲惫与迟疑。这个时候少点折腾，给大家一点恢复元气的空间。在西方，美国正有力的团结民主国家，不断羞辱习近平，各种制裁、民调、喊话似乎正形成无可逆转的方式围堵中国。习近平罕见地直接指明批评了美国，但并不等于他会与拜登完全撕破脸皮。西方强势的舆论常常给人以误解，以为西方就是世界。事实上，中国并没有在国际舞台被孤立。众多国家没有把中国视为政治领袖，但从经济角度而言，他们找不到比中国更具吸引力的投资者、市场与制造商。从非洲到中南美、东南亚，全球南方国家发现中国没有美国那样挑剔，不以人权、民主为前提。不过，这些国家并没有想用中国取代美国，而是两边通吃，让他们更安全、更多选择机会。习近平也没有表现出要取代美国总统的权威，只是美国留下的某些空白或者问题，给了习近平可以试试国际角色的想象。沙特与伊朗恢复关系就是其中的作品。习近平还将前往欧洲，除了俄罗斯，可能还有其他国家。拜登不会让习近平摘下和平的桃子，但是俄乌战争已经进入了期待的尾声。习近平不需要选票，不需要迎合一时的民意，他的问题是如何运用已经在手的权力。可以确定的是，他不是西方期待的那个人，西方也塑造不了他。他有足够的权力，依他的想法做事。即使你很生气。本文作者和平，中国简报分析专家。纽约时报，拜登将宣布与澳大利亚和英国达成的具有里程碑意义的核动力潜艇协议。拜登总统将宣布与英国和澳大利亚领导人达成的一项具有里程碑意义的协议，以发展核动力攻击潜艇舰队，加强他们在整个亚太地区的海军力量。该协议旨在对抗中国在整个亚洲的军事发展和领土要求，并涉及美国65年来首次分享此类船只的核技术。根据该协议，澳大利亚将从美国购买3艘弗吉尼亚级核动力潜艇，然后购买英国制造的新一级核动力潜艇。此举是拜登政府为扩大美国军队在太平洋地区的存在和加强4国伙伴关系之间的合作所做的更广泛努力的一部分。路透社消息人士称，习近平可能在下周访问俄罗斯。据消息人士称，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最早可能在下周访问俄罗斯，这可能被视为对俄罗斯的乌克兰战争的支持。这次访问将比预期的要早，对俄罗斯总统弗拉基米尔·普京来说是一个重要事件。他把这场冲突描绘成一场与西方国家联合力量的战斗。在当地，由瓦格纳私人军队领导的俄罗斯军队正试图夺取被毁坏的小城市巴赫穆特，这是俄罗斯冬季战役的主要焦点，有数十万预备役军人和雇佣兵参与。日经新闻，习近平敦促中国推进科技自力更生，台湾统一。习近平敦促中国在技术和创新驱动的发展中加快自力更生的能力，并发誓要坚定不移地推进与台湾的统一进程。在全国人民代表大会的一次演讲中，习近平还警告反对分裂主义企图，反对外部干涉。此前报道表示，台湾总统蔡英文计划在下个月与美国众议院议长凯文·麦卡锡会面。
新任中国总理李强在上任后的首次新闻发布会上，回避了对增长减弱的担忧，并为中国去年突然停止的清零政策辩护。李强概述了政府促进国内需求和投资的战略，以及推进创新和改革的政策。纽约时报，随着经济衰退，中国新任总理试图增强商业信心。中国新任总理李强承诺将平等对待私营企业和国有企业，并保护企业家的财产权和利益，以重振对中国摇摇欲坠的经济的信心。李强在其作为总理的第一次新闻发布会上发表了多年来中国领导人最有力的声明，强调需要保持私营部门的活力。近年来，国家主导的银行系统一直在引导更多的贷款给国有企业，导致消费者和私营企业的信心、支出和投资疲软。华尔街日报，习近平为中国的改革时代划上句号。文章认为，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通过拆解中国治理模式的基本要素，标志着邓小平改革开放时代的彻底结束。邓小平引入了集体领导制度，以防止一人独大，给予私营企业更广泛的发展空间，并标志着党和政府之间的分离。而习近平则取消了任期限制，缩小了私营企业的范围，并将党和他自己置于中国社会的中心。习近平的变化反映了他的优先事项是强化中国的制度，以应对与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的长期紧张关系，这与注重与发达国家建立联系的邓小平时代形成了对比。日经新闻，中国的债务问题迫在眉睫，中国政府整顿金融监管。中国最近的金融监管集中化被认为是对地方政府高额债务和非预算融资工具的一种回应。中国增加的公共债务已经从2017年的 64.5 万人民币 9.25 万美金上升到2022年的 132.3 万人民币，相当于中国名义 GDP 的 110%。新的金融监管部门和中央银行将重点关注地方政府和金融机构的去风险化。此外，还将重点关注占中国大部分非预算债务的地方政府融资机构及其潜在的资金。地方政府从地方银行借款的余地将减少，这可能会使他们更难偿还到期的债务。路透社，习近平为中国电动车电池增长计划增加监督风险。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对电动汽车 EV 电池制造商 CATL 的评论，使该公司和中国更广泛的电池行业受到关注。习近平在回应 CATL 董事长 Robinson 在中国年度会议上的发言时说，他对该公司的电动车电池主导地位既高兴又担忧。这一信息被行业高管和监管机构理解为是对其缩减扩张以防止产能过剩的警告。自去年以来， CATL 的客户对其市场地位提出了抱怨，该公司本身也对行业扩张过快的风险提出了警告。金融时报，习近平誓言将中国军队打造成钢铁长城，因为与西方的紧张关系在上升。在与西方的关系达到几十年来的最低点时，习近平承诺将把中国军队打造成一道钢铁长城，以捍卫国家的利益。习近平是在中国年度议会会议结束时发表的讲话，在这次会议上，他获得了第3个国家主席任期，并任命一位亲密盟友为他的第2号人物。习近平还承诺将更好地结合发展与安全，指出安全是发展的基础，稳定是繁荣的前提。华尔街日报，中国总理试图安抚人们对经济和商业环境的忧虑。中国新任总理李强在上任后的首次新闻发布会上承诺恢复商业信心并支持经济增长。他承认2023年约 5% 的国内生产总值增长目标将是一个挑战。他表示有信心，并重申中国政府的重点是确保来年经济增长、消费价格和就业的稳定。李克强还对华盛顿发表了和解言论，呼吁中国和美国之间有更多善意。他承诺坚定不移地支持私营部门，采取措施确保公平竞争和保护产权，但没有详细说明这可能涉及的内容。南华早报，李强回答了一个外交问题，关于中美脱钩的问题。中国新任总理李强在上任后的首场新闻发布会上几乎没有关注外交事务，但单独指出了与美国脱钩的破坏性经济影响。在标志着中国两会议会会议结束的新闻发布会上，李强说，美中经济关系仍然强劲，去年的贸易额达到创纪录的7600亿美元，并警告说，压制任何一方都不会对任何人有利。华盛顿要求美国经济与中国脱钩的呼声越来越高，尽管在习近平和拜登的 G20 会议后出现了解冻的初步迹象，
但两国关系仍很紧张。美联社2023年奥斯卡奖，杨紫琼获得最佳女主角，创造历史。马来西亚女演员杨紫琼创造了历史，成为第一位获得奥斯卡最佳女演员奖的亚洲女性。她用她的演讲传递了一个希望和可能性的信息，并将她的奖项献给她的母亲和世界上所有的母亲。这部电影总共获得了7项奥斯卡奖，包括最佳影片、最佳导演和最佳原创剧本。通过中国简报了解全球与中国相关的最新消息、分析和政策简报。我们的团队汇总、综合和总结来自各种来源的最重要信息，包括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我们的使命是为您提供易于访问且非常有价值的信息，这些信息是根据您的特定兴趣领域量身定制的。我们了解与中国相关最新发展的重要性，并旨在让我们的读者能够理解这些信息。访问我们的网站 http://6.world， 加入对话并了解与中国相关的最新消息。谢谢收看中国简报。